何宇，在我这儿就别装了。你妈不知道你卡里余额多少，我知道。天天不工作，吃老本不心慌啊。我是好心好意的给你指条明路，我没想着你真能入伙。咱俩当了这么久死对头，我比谁都了解你，永远都那么自视清高。你知道当初在公司为什么你手上大客户那么多，但是咱俩的业绩相差不多吗？因为我一直在捡你不要的小客户。你看不起的那些小客户，就像现在你看不起我微小的努力一样。这样的你啊，活该失败。给我吧，我回去看看。求啊！爱给不给。哎呀，我就是喜欢你这个死鸭子嘴硬的样。相对于这个，我觉得你更需要这个，这份保险特别合适你。